校里发生喋血事件，校长在急诊室外焦急来回踱步，手头电话接不完。事发地点就在新北市某高中的附属国中部，中午用餐时间，两名国三男同学一言不合爆发冲突，其中一人被美工刀刺伤，脖子和胸口都中刀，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这个学生其实经我们了解，他表现都是很正常的。我们了解的过程当中，他们其实一开始是不熟悉也不认识的。根据了解，当时是一名女同学进到被害人教室要找人，被制止后疑似心生不满，才会请男同学来出气，没有想到两人从口角纠纷演变成肢体冲突，从教室打到走廊上，甚至还拿出美工刀攻击。那校方在当下就立即陪同就医，目前正由教育局跟学校积极来协助处理当中。那这个部分校方也第一时间完成通报，目前学生正在急救治疗当中。后续呢，学校将会针对事件尽快做一个厘清，并提供相关学生的一个积极辅导措施。校方和教育局强调将会积极辅导，但恐怕已经让全校学生心里蒙上一层阴影。三立陈翔、新怡、也曾经小组新北采访报道。